为什么每次变装都失败？有人说是因为身材，你是不是没看到我的腹肌啊？才那么年轻，豆爷就不行了。还有人说样子不行。我大号是颜值赛道的200多万粉儿继续收了，名字叫。我终于想明白了，是指向性不够强。什么是指向性？你看，我想变岸边路伴，戴头巾，刚好臭名昭著的 Dick 他也戴头巾。想变成太郎，携带帽子，安杰罗也携带帽子，所以 AI 就搞错了咯。这次我想了个绝的。这下还能错吗？还有机会错吗？除了东方之将，谁还有牛排头？